姐姐回来了呢。好啊。嗯，因为我姐姐今天穿的好漂亮啊。嗯。你手上拿的什么呀？好吃的。怎么有好吃的呀？甜甜妈妈给你的。鞋子穿上。哦，我才再闻到的。哎，这次看我们班的牛逼。怎么了？你看唱歌排练都没排练过，竟然拿了三等奖。真的，我听到了。你跑过冬天的种子，过了春天的希望，我们一起我们小校穿得非常的隆重啊，是因为学校里举办合唱比赛，校歌第一届哦。哎呦，第一届啊。嗯。还有什么吗？嗯，那个月考成绩表彰大会。然后呢？然后我上去领了个奖。怎么样的小朋友们算能拿到奖呀？考得好的。嗯，这考得也不算特别好吧。嗯，不知道吧，物理老师发分数来了。你们班有多少人拿到奖了？17个。每个班都有17个吗？那有的班少，有的班多。啊。我觉得你穿这件衣服真好看。哎呀，老母亲好激动啊。这个奖是就是考得好的小朋友都有的是吧？这是对你成绩的一个肯定。那拿奖的时候是怎么样的？大家都学校表彰，两个年级一起，七年级八年级，然后一批一批上去。对，就统一拿这个什么进步奖的，什么4A5A的，就七年级的那些人一起。那上去以后就上报告前面对所有观众，在那个讲台上，是一个一个发的，叫到你就举下手，然后就拿到了以后就第一排蹲下来，然后就拍张照就可以。哦，有，就下面全校的人都看着，八年级也能看到。能。哎呦，很光荣哎。小轩好棒啊！以前小轩里的这个奖状是比较小的，这是第一次拿到这么大的奖状。那下次什么时候又可以拿奖了？期中考。也不一定。不一定能拿，啊，那你加油呗。人拿，期中什么时候考试啊？11月16日。啊，那不是没几天啊？怎么又考试了？嗯，哎呦我的天哪！到初中就是学习压力要比小学大多了啊。嗯，今天作业都做完了吗？嗯，好不容易写。哎呦，好不容易没写完。是不是因为今天要唱歌，所以时间？对，网锻炼原来可以教室内卷，但是没时间。你还要内卷啊？对啊，他们出去玩了。这么乖吗？哎呦，那我们争取下次期中考试拿到奖啊。嗯，拿更高等。还有更高等的啦。有四 A， 有五 A， 还有班主任特别奖，还有校长特别奖。哎呦，那你加油啊。嗯。